大，你别养着鸡了呗。我寂寞，我乐意。不，你有啥可寂寞的？我哪个礼拜天不回来跟你做个伴儿啊？你那是周末回来蹭顿饭。不是我蹭饭，我至于又给你剃头又刮脸又剪指甲的？嘿嘿，看着看着指甲给我剪的，剪完了我金戒指就找不着了。那我上个礼拜我还给你洗了个澡。对，那天我又丢块表。爸，你现在说话是越来越没意思，不怪邻居都说你是越来越不讲理了。你说你养这个鸡谁没有意见，尤其是社区那个赵阿姨。你少给我提他，我一提他我就来气，一见着我就带答不理的，就好像我奶晚年欠他五百斤大米。哎呀，他打我眼泪鸡一天来拔他，门一开就往里挤。不是，那你不喜欢他来你就把鸡杀了，他不就不来了吗？废话，不为了把他勾来我养鸡。明白了，爸呀，你这是醉翁之意不在鸡呀。那在啥呀？我赵姨。我打死你。不是，人家赵姨刚才都跟我说了，这个鸡呀、啊、不用你杀了。真不杀了？关键是咱们家这个卫生你得收拾一下，人家还说了呢，一会儿帮你一块收拾。那太好了，我现在给你找他去。赵姨啊，我先擦来了吧。哎，怎么样？工作进行得非常顺利、啊、老头同意杀鸡了，太好了，而且还说了一会儿啊要把这个屋好好收拾一遍啊。不过你说一会儿我有事我得走，他自己你放心，只要他同意杀鸡我来帮他打扫卫生。说准没？说准了。太好了，爸，赵姨来了。